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先生阿嬷。今天阿嬷要来分享一个芥蓝菜。芥蓝菜它有这个比较细一点的。那今天阿嬷炒的这一种的，一颗里面就是第一次采的，采了以后第二次它就会变小，就会像这样小只的，好，比较小。先给它掰下来了，你要用剪刀剪也可以的哈。先给它剪下来。这个叶子的时候，你们是这样子剥的，这样给它剥，啊，这样剥，挑一下，你看它就也会很嫩，它这里好吃又脆，哎呀，丢掉又可惜，先给它修掉。有的人像我小女儿，她就不喜欢给她这个皮削掉，因为她觉得这个皮它很脆，又有那个纤维，抛掉这个外皮，它的外皮比较粗。啊，有的人不知道，他以为这个梗不可以吃，这个梗才好吃嘞，脆又甜。想要脆一点的话，你可以切滚刀的，斜斜的也可以，哦，就随便你们切，哦。好，刚刚在切菜的时候，我这边就烧一壶水，啊，你这个水哈，这里面放一点盐，啊，放一点油，菜的梗呢，先放下去。也比较硬一点，所以这个让它煮。我们这边在烫啊，这边要来弄一点油下来炒这个牛膝呀，啊，好，你看你的菜多少，多的话你就多放一些。你要放蒜末也可以，姜丝也可以，哈，选一个姜。好啊，这边的煮到这样可以了，我们这个把这个叶子放进去。啊，大火哦，不能小火哦，大火哦。哦，啊，这个辣椒放进去，盐，放一点盐哈，不要放太多哦，哦，胡椒粉，好。好啦，你只有关小一点。好，就这样炒一炒就好了。啊，你们试看看，这咸度够不够？不够的话哈，你们再加。有没有简单？很简单哈，洗好了放在锅子里头炒，跟这样的是不一样的。阿妈把这个芥蓝菜已经炒好，分享这样给你们哈，我希望你们哈做看看，真的哦，试试看。这个锅里面洗一洗，放下去炒，然后再淋一些水下去，把盖子盖起来，做起来的吃法是不一样的哦。你们可以试试看，没有吃就不知道，对不对哈？所以我会叫你们动手做看看。芥蓝菜剩色，所以我买的是他第一次采的。他等到第二次的时候，你想要吃这么粗的梗都没了，它会变细的，细细的梗它会采一段时间，但是头一次只有现在这个时候。所以你们想要吃看看，就趁现在赶快买来吃。好，希望你们喜欢，听给先生大宅味，拜拜拜拜。